好了好了，到了，好，我下来。下来。我要上学了。小可，等我来接你，不要乱跑。啊，对了哥，你今天会有新进展？啊，什么新进展？就给我上课。拜拜。你有什么新进展啊？你有什么新进展啊？哦，我还真有新进展。嗯，啊，拿错了。嗯嗯，这是我找到的相关新闻报道。这篇报道肯定了我之前的猜测，当年果然有人在寻找这个女医生，并且纵火烧了这间房子。在那之后，女医生便失踪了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至少拿到了。哎，又不说再见就走。没事做、啊。有事，有事，干活，干活，快点！你在想谁啊？我不告诉你。不会是和别人谈恋爱了吧？嗯，谈恋爱。你跟谁谈恋爱啊？我哥。你哥？你跟你哥谈恋爱？不是，是我哥跟别人谈恋爱。哦，是你哥跟别人谈。
跟谁啊？我看到我哥和一个女生亲亲。啊，接吻这种细节你都预测得到？有什么我不知道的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梦里。哦，梦见的。哦，你现在居然还会梦见关于这方面的东西啊？哎，我来，喝水。你梦到什么？说嘛。你想知道什么呀？我想知道，就是我的未来会不会很厉害？还有我们两个以后会不会？你们两个什么？哥，你回来啦。我说，家务不用你做，等我回来做就行了，知道吗？嗯。你出来一下。哦。你在我家干嘛？找你啊。找我？趁我不在家的时候来找我。我们总有一两次见不到的时候吧。我们要这么有缘，还各自谈什么恋爱啊？我和你在一起不就好了？谁谈恋爱了？你们公司十分之一的员工，不都见证了你浪漫的时刻吗？你可别耍赖啊！谁告诉你的？你妹妹啊，她还告诉我。这是个误会。哦，那肯定是个美丽的误会了。得了吧你。